大家好，这期视频我们从3个角度来说说如何去购买空调。第一，很多朋友在买空调的时候都会用匹数去衡量使用面积，比如很多朋友会说 1.5 匹的空调能满足22平方的房间，直接这样子去衡量，其实这样的话是非常不标准的。我更建议大家用空调的制冷量和制热量去计算，这样的话会更加标准一些。拿制冷量来说，每平方的房间制冷量要130到180瓦，这样拿20个平方来计算的话，就是20乘以130就是2600瓦，相当于是最少2600瓦的制冷量的空调才能满足这20平方的房间。如果你家房间高度比较高一些，同时又是太阳暴晒的地方，这个瓦数肯定还要往上加。制热量也是一样的，只是制热量的话会比我们制冷量的瓦数要高一些。制热量的话要在200到250瓦每平方，以这种方式去计算的使用面积才是最准确的。第二个维度是变频和定频的不同。很多朋友去买空调时，总是不知道买变频空调好还是买定频空调好。变频空调不会像我们定频空调那样，在运行的过程中会开开停停，因此变频空调的寿命会比定频空调的寿命会更加长一些，舒适度也会更高，并且不需要一直全速的去运行，这样的话也会比定频空调更加省电。从性能各个方面来说，肯定是变频空调要比定频空调更加好，但是价格肯定是稍稍贵一点。如果大家手头比较宽足，建议大家还是买变频空调。第三个维度就是空调品牌的选择。大家都知道，空调最主要的核心部件就是压缩机，只要压缩机好用，很多年都不会出现问题，所以我们买压缩机好的空调就不会有错。那哪些压缩机好呢？目前比较先进的压缩机技术是被日美垄断了，所以进口的压缩机会比我们国产的压缩机质量会好一点。我是爱国也支持国货，但是这里是实话实说，肯定是进口压缩机的技术会比我们国内的压缩机技术会好一些。如果想买进口的，大家可以去买日立、大金、松下、三菱。国产品牌也有几个可以推荐的，就是格力、美的还有海尔。结合上面知识去买空调是不会错的了。这期视频的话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如果有不同意见或看法的朋友，可以在下方评论区留言，我们大家一起进行一个交流和探讨。喜欢的朋友可以点赞收藏支持一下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